睡眠时为什么要封口贴睡眠贴片？人在睡着之后，下颚与嘴唇容易放松，使嘴巴不自觉地张开，形成整夜口呼吸。睡眠时使用封口贴，最主要的目的就是帮助嘴唇保持闭合，避免口呼吸，而不是治疗睡眠呼吸中止症。鼻腔具有过炉、加温与加湿空气的功能，改用嘴巴呼吸，空气直接经过口腔与咽喉，容易造成口前、喉咙前痛、口臭，夜间喝水即造成口腔黏腻。长期口前也可能增加蛀牙与牙龈问题的风险。睡眠中的口呼吸还可能伴随打鼾、呼吸不稳与反复醒来。依照本书的观点，嘴巴张开容易使呼吸变得较快、较大，增加不必要的呼吸量，使身体难以维持安定而放松的睡眠。封口贴的作用是在失去清醒控制之后，继续提醒嘴唇保持闭合，让身体尽量维持鼻吸鼻呼。只要能够减少夜间口呼吸，就可能减轻口前、喉咙不适及晨起疲倦等相关问题。如果担心鼻塞或不确定自己是否适合，可以在睡前清醒时先贴上胶带，躺着练习一段时间。若鼻呼吸自然顺畅，没有胸闷、紧张或呼吸困难，代表初步能够适应。应选择低敏、容易撕除的皮肤专用胶带，避免使用粘性过强的产品。一般人不必只为了尝试封口贴而特别到医院检查。但是，清醒时的练习只能确认当下是否能顺利用鼻子呼吸，不能用来排除睡眠呼吸中止症。若本来就有严重打鼾、睡眠中停止呼吸、惊醒喘气、晨起头痛或白天异常嗜睡等现象，仍应接受专业评估。重点提示：睡眠时使用封口贴，主要是避免口呼吸及其造成的前噪与不适，并不是治疗睡眠呼吸中止症。第一次使用前，先在清醒、躺卧的状态下练习，确认鼻呼吸顺畅，再决定是否于睡眠时使用。